每日经济新闻报道，7月31日，韩国央行发布报告称，今年上半年因破损报废的货币达3.457亿张，较前一年同期增加50万张。这批受损货币的票面价值达2.69万亿韩元，约合人民币158亿元。其中不少是因民众担心病毒对钞票进行不当清洁所致，比如放微波炉加热烧烂了，丢洗衣机洗烂了。韩国银行规定，当受损钱币所剩面积为3/4以上时，破损钱币可全部换为新币；而当破损钱币面积仅剩2/5或以下时，不予兑换新币。韩国央行建议公众避免将钞票放入微波炉，称其消毒效果不明确。韩国的防病毒指南也不包括将钱放在洗衣机里消毒。对现金的消毒，我国又是怎么做的呢？据科技日报，疫情发生后，中国人民银行已在第一时间做出部署，细化了各银行纸币消毒流程，强化了纸币消毒措施，对纸币的管控几乎也达到了隔离级别。